医生，你好，请问老院士的情况怎么样了？现在醒了，不过情况不太乐观，大概就这两天了。不会吧，老院士要去世了吗？你就是那个灰灰草吗？为什么会这么问？今天你走了之后，老院士变得很开心，拉着我们护士说了好多话，格外有精神呢。不方便说就算了，我多嘴了，你去看看他吧，多陪陪他。其实现在我有点希望我是灰灰草。是啊，我一定会帮助老院士实现心愿的，也帮灰灰草。你来情况怎么样？您别急着说话，我来慢慢告诉您。报名很顺利，我穿着流星之羽去的，大家都夸奖了我的设计。太好了。晚上要正式开始比赛了，我现在好紧张。我知道您不能去现场，也会为我加油的，对吗？对，对。看到那扇窗户了吗？一会儿我就站在舞台上唱歌，那场流星雨会落下的，你一定要睁大眼睛看看呢。嗯，一定要看到哦。那约定好了，我这就去准备比赛了。暖暖，我们不是没报上名吗？根本没有比赛可以参加啊！而且医院离舞台好远，老院士在这里根本什么也不可能看到啊。我们不需要那个舞台，还是赶快去制作流星之羽剩下的部件吧，灰灰草也在等着我们呢。喜欢你的搭配，所以才穿在身上。为了不让土地大陆再次走向毁灭，我很需要你的帮助。我们一起提升搭配之力，成为超强的搭配师吧。这个时候星羽天鹅的比赛也正在进行中吧？是啊，一定很热闹。灰灰草，我们也该登场了。
他似乎不太想出来的样子。灰飞草，你在害怕吗？舞台已经有了，服装也做好了，该上场的时候你却胆怯了。你以为你知道什么？你不许再伤害暖暖了。是他们，他们嘲笑我，践踏我，讽刺我，夺走了我的衣服，折断了我的提琴。但那把火并没有烧毁你的痛苦，那些嘲笑声还在，偏见还在，你的希望却不见了。你想要的并不是那场大火，而是一场盛大的流星雨。来吧女孩，来音乐湖，便衣是舞台，心也是布幕，起舞吧，展翅吧，梦想实现，请让我为你伴奏。天鹅起舞之时，羽翼落为流星。看吧，灰灰草，便衣是舞台，心也是布幕，我是你的对手。老乐师一直在等你登台。别再自以为是了，你们根本不会懂我的心情，你也不会知道我的心底有多么强大的力量。灰灰草唱歌很好听，下次一起去 KTV 吧。原来灰灰草心中怨恨还不甘。是啊，我们做到了。流星雨好美。流星雨真的落下了，这是真的。暖暖你看，好美啊。嗯，真的好美。灰灰草的设计师指引的记忆现在还会反射到你身上吗？镜中世界的火焰熄灭了，我应该也不会再被灰灰草的记忆反噬了。虽然并没有得到更多和童谣有关系的线索，但让灰灰草放下了过去也很值得啊。可能也不算毫无收获。怎么了？有什么线索吗？这个是刚刚流星雨落下的时候落到我的掌心的。啊！天鹅起舞之时，羽翼化为流星。大喵，你说这会是李尔里德留下的吗？你是尼尼尔最杰出的乐师，一生谱写了许多动人的歌谣，你让星与天鹅的童话成为美好的向往，让星与镇成为寄托心愿的城镇。你也温暖过一个女孩的心，感动了后来的一个少女韩大喵。我你在流星雨中来到这座小镇，也在流星雨中长眠，走向了永恒不灭的旅程。永别了，老乐师。永别了，老乐师。永别了，老乐师。死亡不是结束，它是未知旅程的开始。再见，老乐师。那是洛昂。洛昂，是上次在酒吧的时候。暖暖，大喵，又见面了。暖暖，我跟你说过的，那次其实是洛昂从那帮坏人手里救了我。谢谢你，之前我还误会了你。也怪我自己没有解释清楚。哎，你们也来参加老乐师的葬礼？是啊。这是哪里来的？这是我们凭借自己的能力找到的。看来这个钻石果然是寻找里尔里德的重要线索。可以借我看一下吗？这也不是不可以。寻找里尔里德这么危险，要不我们结伴而行。那作为同伴，你有什么能跟我们分享的情报吗？当然，
这份手稿是好像有些眼熟。借你的钻石一用。这是里尔里德的手稿，世人称之为里德断章。我想起来了，大喵，里尔里德的设计师智英手中拿着的不就是这个手稿吗？有发现什么新的资讯吗？这些奇怪的文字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些文字的意思是什么？是什么？难道是关于什么的预言吗？完全看不懂。你到底行不行啊？把钻石还给我吧。所以我要去寻找破解这份手稿的方法，要一起去吗？先说明，对手没有那么好对付，很可能会遇到危险。我去。我们走到这一步，早就已经做好面对危险的准备了。那就走吧。哇，好漂亮的姐姐。这也是来和老月师告别的人吧？她刻意遮住了自己的脸，似乎不太想被人认出来。可能也是一个跟老月师有特别羁绊的人，不知道她和老月师的故事又是怎么样的。既然她不想被认出来，想必也不会轻易把故事告诉我们。走吧。哦，暖暖，你们要走了吗？欢，哦，差点忘了，选拔赛怎么样了？我已经通过预审赛啦，总有一天我也会成为像暖暖一样厉害的搭配师的。哦，我也好想跟你们一起到各地去旅行啊。不过我要先留下来继续参加比赛。加油啊，阿欢，相信你自己。嗯，我会努力的。暖暖、大喵，谢谢你们，我们一定会再见的。再见，阿欢。那我们现在可以走了吗？啊，等等，暖暖，出发之前帮我搭配下一场比赛穿的衣服，可以吗？其实是为了这个才来找我们告别的吧。好啊，上一场比赛展现了性感的一面，这一场就用清新可爱的样子来面对观众吧。我们马上就要离开星宇镇了。要跟我穿梭号很辛苦。继续我们的旅程吧，有你在身边，我会不断变强大的。不让奇迹大陆再次走向毁灭，我很需要你的帮助。
我们一起提升搭配之力，成为超强的搭配师吧。我们一起提升搭配之力，成为超强的搭配师吧。